哦，优质哦。好，这是吴东颖啊，他想要祝我们这个彰化暴帅族 ，A.K.A. 暴帅郑玉贤啊，每天呢都可以吃饱穿暖哦，浪漫优质啊。那他也希望呢，这个你今年生日呢，那都可以改善这个打呼的状况哦，优质哦。那可以早日脱离单身，那感情呢也可以幸福美满温馨啊，优质哦。那等一下呢，来唱一段这个《漂移 Drifting》这首歌送给你哦，帅啊，拜拜喽。我用第一人称在表演青春，数根银的分针，结绳的很精准，我加上风火轮，在表演青春故事中的我们，在演自己的人生。胜败的对比是残酷的，可以运气从来就不在我这里。实力没办法模拟，漂移人车一体漂移。小看后照镜的自己，点火继续，事关荣誉，我出了第一，其他没有兴趣。这飘的飘，这里的飘，安静喝饮料，轻松的笑。我用第一人称在表演青春，数根银的分针，计算得很精准，我踏上风火轮，在表演青春故事中的我们，在演自己的人生。柚子温馨咯，拜拜咯，耶、yeah